我又来了。今天天气不错，怀孕的三嫂一大早就迈着性感的步伐到海边找吃的。三嫂运气真好，刚到海边就发现一条蓝鳍金枪鱼。作为世界上最名贵的鱼，三嫂今天可是赚大发了。她张开火辣的大嘴就开始迫不及待的撕咬，然后直接将鱼头含进了嘴里，开始进一步吞咽。想不到竟如此丝滑，三嫂压根没吃出啥味道，就已经滑进了肚子里，这也太快了。但坚硬的鱼鳍卡在嘴巴外面，把我的三嫂子搞得好不难受。经过三嫂反复的尝试，最后还是将鱼鳍吞了下去。吃完后，三嫂明显没有得到满足，一副意犹未尽的样子。这分量对于三嫂来说，仅仅算是开胃小菜而已。于是三嫂顺着海滩继续寻找吃的，这还没走几步呢，就发现一条巨大的红鱼。三嫂今天算是走了狗屎运了，她这次从尾巴开始吃起，然后顺着鱼身就开始往嘴里塞。但吞咽到最大的鱼肚子处，直接被卡住了。三嫂再接再厉，干就完了。经过一番折腾后，依然如此的丝滑。三嫂打了个满足的饱嗝，今天连吃了2条鱼，幸福来得太快了。接下来，三嫂要等到海边没人的时候，再美美的洗个澡，然后回家好好睡觉。